女友要跟前任公平竞争，没想到竞争的项目既然是喝啤啤。我告诉你俩，你俩要是喝多了，我肯定谁也不管。不用你管。行，不是你俩这么做为了啥呀？为了你呀。不是达成共鸣了是吗？既然咱俩都喜欢你的话，就必须有一个人要退出。我肯定不会退出，我也不退出啊。别废话了，你喝吧。你要是这么说的话，咱俩就不用背了，直接拿瓶吹吧。来来，我不鸡巴管你俩，你俩们喝吧，我们生气。女人就是祸水，我不管，我吃串。哥们儿，哥们儿啊，厉害呀啊！啥厉害？两个女人为你争风吃醋，还不厉害？还行吧，一个较强，一个比较幼稚。其实我挺羡慕他们的。为啥？我知道他跟别的女人之后，我选择了直接退出。我听你这意思，就是失恋了呗。嗯。是不是你们男人都一个样？有没有人啊？男人什么样啊？没人啊。经不住诱惑，见一个爱一个。可能吧，但是我们之间的关系不是你想的那样。我跟他们之间的关系，只是单纯里面加点复杂而已。屁吧，都一个样啊。用串给你叫一个。哎，哥们。嗯。哎呀，要带他俩走，带谁走？我谁也不带呀。那你现在没走，不就是想带走一个吗？那你在这干啥呢？他俩喝这么多，我要走了，谁送他俩回家呀？这么晚，两个小姑娘不安全。妈，看你不是个人，还有点良心啊！哎，哥们儿，我最正直的。正直个屁吧！那晚上必须带走一个。带走谁呀？啊、你重复一遍，我听听。我说必须带走一个，带走谁呀？就必须得带走吗？必须得带走。我带你，我喜欢你，我选你吧。带我。对啊，趁我失恋，给我点温暖，不行吗？莎娜，美女，不是，哎，啥意思这是？姐妹，这哥们纯渣男啊！你俩为了他在这喝这样，他去泡我去了啊！他就这样。哎，这是咱俩第一回有同感啊！这些年啊，我太了解他了。哎，咱俩喝一个来。哎，说一下，哎，他动不动就跟咱什么要亲嘴儿，而且还总要摸大腿。哎呀，我的妈呀！哎，是不是男人都一个样啊？都那样，都那样。三个女人一台戏，一个前任，一个前前任，还有一个路人，喝成姐妹了，我都服了。拼啥呀？就你俩都一个味儿。闭嘴！哎，当威士忌吧。我家这是什么地方啊？